中山买哪里是粉丝问得最多的问题，买便宜的地方呢又担心站岗了，买贵的地方又担心时机不太对。中山买房记住一个点就好了，中山的价值取决于它和深圳的距离，哪里到深圳方便，哪里的房子就更有投资价值。记住一个点，重点关注深中通道站点附近的房子，一条深中通道拉动的不仅是两地的生活圈，更是产业、人口、文化、生活的融合。深中一体化的概念不是随便说说而已的，中山目前的价值还在逐渐的放大中，并没有全部的兑现，还是值得期待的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，买好房不踩坑。